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们线上手语教室。嗨，手语教室，我是龙老师连桥，我是听人老师魏如君老师。今天要教的是工作。连桥，你从事什么工作呢？我是手语老师，也是默剧演员。我应该算是自由业。那如君，你的工作是什么呢？我专职的工作是电视节目写剧本翻译，我应该是传播业。360行，你做的是哪一行呢？是帮政府工作的公务员，或者是私人公司打拼的小职员呢？除了专职工作以外，你有没有兼差赚外快啊？试试看打手语介绍你的工作，说不定呢打开你的事业运哦。我们开始今天的手语词汇，要教大家手语词汇咯。好，第一个，工作，工作，做很努力工作，每天都要工作，好累，是不是？没有办法，要吃饭赚钱呢。工作，来再一次，工作，好，下一个，什么？什么？看到表情了没有？什么？你的工作没有？我帮你介绍。不，什么？记得表情哦。什么？哎，很棒。好，下一个是拇指捏着哦，放下巴。是。你不可以阿弥陀佛，要放下巴，不要放鼻子，再下来一点下巴，对，是，轻一点，不用太痛，轻一点，是，好，下一个，不是，表情哦，记得，不是，摇摇头，不是。一只手也可以，不是，你我女朋友，不是，你不是我的女朋友，朋友而已，是朋友。再一次，你和我女朋友，不是，是我的朋友，这样了解吗？以前有教过，两只手握在一起是朋友，握手，这就是朋友，记住哦，朋友，你不可以这样啊，很多人唱手语歌会这样摇啊摇，好，朋友 ，OK， 下一个，换，这个知道，比如我们两个换位置，对，就换过来了，换。或者是这，东西交换，这两个东西交换，记得哦，交换。好，接下来学生念书的这个是一个人，有没有？这个也是一个人，所以念书的人就是学生，学生，比得很好哦，学生。学生比得很好，会哈、哦，你们是我的学生，我是老师，你们是学生，学生会哈、哦，好，下一个老师，
手语有两个笔法，第一个老师，这个是怎么来的呢？南部的手语老师的意思，以前的手语是你很棒，尊敬老师，老师。后来呢，慢慢就变老师，这样是比较快的笔法，老师。第二个手语老师，拇指抵着四个手指头动，为什么呢？这是台北的手语啊，一个国文、体育、算术，什么时候什么什么教好多都知道的老师，老师，对，了解吗？两个笔法哦，第一个啊，有的人其他的手语是老师，因为他觉得要有女生，要有男生。不知道是谁发明的啦，但是有的人比老师，就这些手语都混乱了，你就记得两个，第一个老师，第二个老师，这两个手语哦，记得哦。好 ，OK， 下一个公务员，两个笔法，第一个公字，务是事情。员，好，这个人又出来了，有没有？公务员，好，看到这一个是人，对不对？还有第二个笔法，在政府工作的人，政府工作，我们这边有一位公务员，对，听障啊，听障的啊。不是哦，不是哦，约聘啊，哦，约聘，好，他在政府工作，好的，再一次哦，好，两个笔法，第一个手语是什么？公务员，第二个政府工作，知道吗？好 ，OK， 下一个考试。两个笔法，第一个笔法，我们两个笔高低，考试；第二个笔法，考试，这是你要记得哈，考试，哦，这个不是比赛哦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们两个要比赛，要坐在一起，考试，考试，第二个手语交叉，考试。台北的手语是考试，台南部的手语是考试，这两个手语 OK， 好，及格，好，成功，拍上去，拍上去，考试及格。相反呢，考试不及格，考试不及格，及格。不及格，你们很多人都怕考试，对不对呀？考试不及格就要哭了，还要再念书，又不及格又不念书，还好我毕业了，哈哈。好，下一个专职，专职这个就是一职，专门哈专，然后工作，专职。了解吧，这个好记哈，专职很好。我专职工作是电视台翻译写剧本。我呢，手语教学还有表演，到处去表演，到处去玩。专职的意思哈，是在一个公司。一直在那边工作，你那个常常到处去不是。好 ，OK， 有手语哈，专职要记得哦。下一个兼差，手语有两个笔法，第一个一变成二，哎，看懂哦，一变成二，专啊兼差，第二个。直接用二，对，兼差，兼差，你们
工作有没有兼差？有没有？有哦，没有，都是秘密没有说哦。我发誓，我跟你们说，我工作有好多个兼差啊，兼差很多，兼差，兼差，嗯，兼差很好啊，到处去很好啊，是不是？接下来家教，家就是房子，教，拿一根鞭子有没有？教他。你看啊，这个是什么？以前呢，孔子拿一根竹鞭，真的假的？孔子有拿，不是打人哦，孔子是拿一根竹子这样教人，所以就是教、家、教、家教很好，可以赚钱很快。你们有没有需要家教？请我去你家教手语，可以哦。表演默剧也可以哦，请我去，多少钱？等一下告诉你，要打电话问几号？0800，0800，听听看，知道吗？好，下一个约聘啊，来了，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盖章。盖章是什么？短期的和工作，有6个月的啦，1年的啦，就是刚刚我们说到那位女龙人哈、哦，你的龙朋友，约聘的意思就是，通常不是约聘会跟你签个合约吗？盖个印章，好、哦，所以约聘的手语就是盖章，记住要两手盖哦，盖章，会哈、哦，好，接下来。行政，照字面，行政，刚刚这是政府，这个是行走，行政，行政，通常行政会照字面，如果说它的意思常常可能就说行政，然后打电脑还有什么，还有寄信，发信，还有什么？还有打扫没有，对，还有就是整理啊，整理，好，所以是行政 ，OK， 你的男学生越来越多了，有吗？有男学生有两位，现在看得到有两位，你们是不是抓宝回来了啊？就所以来跟我学手语了。好，可以。接下来助理，再一次哦，帮助整理，助理，助理，小小的，不用那么大，好，不用那么大，小一点，助理，助理。嗯，你们有没有缺助理啊？又要找你了。我可以做很多事，我可以去兼差，钱多打多一点哦。好，下一个老板，抓起来的老大，老板，因为他们比我们高嘛，哦，老板。好，接下来秘书。秘密书本，手语有两个，第一个秘密，然后也可以用两根手指头，秘密也可以，秘书，好 ，OK， 秘书，女生比较多当秘书的，男生很少啊。接下来会计，钱算一算。钱算一算是会计，会计，好，你们要注意哦，算钱不能算错，要仔细慢慢的算钱，会计，好，下一个，打工，照字面，第一个打工，打人，打工，嗯，很好。第
书工作，因为打工通常都是念书的时候去工作，就叫打工。我以前念书打工，哦，就是念书的时候有打工。你们很幸福，我以前很辛苦，有没有啊？手语是打工，第二个笔法念书工作就是打工，哦，记得哦。下一个政府刚刚有学，通常的政府的门口是不是都有国旗？哦，国旗插着，插在政府的门口，一看就看到，所以就是政府。政府，台北市政府，台北市政府。好 ，OK， 下一个私人，两个笔法，第一个私，摸一下脸，哎，私，私人。第二个私，用拇指跟食指，对，私人，这也常用哦，私人，私人，私人。OK， 下一个公司，这个公刚刚有几位打得不太好哦，你看这个是工作，有没有一个人，然后捏一个小圈圈，哦，一个捏圈圈，哎，对对对对，公，然后圈圈打开就变私。哦，私的那个笔画，你们有没有开公司的啊？小公司还是大公司呢？大公司的话，请我去，我要去负责开车。你很缺工作，不是啊？我要兼差兼很多，公司。OK， 下一个。商人做生意的，钱进进出出，进进出出就商人做生意。如果照字面就是商人，商人。OK， 下一个，最后一个词汇哦，工人有没有？食指弯曲放在二中间，工人。对，工人，工，哦，人。现在那个工人很多都是外国，哦，进来工作，我们台湾自己要做那个工的很少。做工还好，可以培养我们的意志力。哦，接下来我们要复习手语了，我们不说话，把词汇都再复习一次。要跟着我们哦，预备，接下来我们要开始绘画，
我们先不说哈，不翻译哦，我们的手语练习看懂好不好？要开始喽。你们会吗？看得懂吗？现在我们一起练习一次，不懂的要举，不懂的举手。那你们都那么棒，我们下课了。好，现在开始我们来互动问答一次。你好，你是学生吗？不是，我是上班族，工作从早到晚。好，你工作什么呢？我在私人公司做会计。你呢？我政府公务员，工作是行政。我以前念书当家教，毕业以后才做会计。你在公司当会计的工作是专职还是兼差呢？专职。我晚上兼差当家教，你努力又认真，老板看到你一定很喜欢。我希望能够考上公务员。会吗？懂吗 ？OK， 好，我们接下来要来玩游戏咯，要来猜谜咯。等一下哦，好，知道看老师表演，猜他是什么工作，有点长哦。我们教的句子太长了吗？好，等到练熟一点就会进步了哦。好，现在要猜老师是表演什么工作？第一题，知道的举手哦。啊，举手了。什么会打字？是什么？啥？丢东西？这是什么东西？啊，有举手。喂 ，Rainbow。渔夫哦 ，Max 是哪一位 ？Max， 好，答对咯。好，第二题，看老师，医生，有，哎，手语是医生。把脉啊，医生，男生，
医治的男生。好，第三题，什么？好，举手了 ，Lina 又举手了。农夫，Lina， 你手语是什么？来，耕田的农夫，农夫，好，第四题，好激动哦 ，Lina， 你越来越激动，这是什么工作？有人说计程车司机，搭公车，有人说公车司机，有人说对司机，司机，手语是方向盘，然后男生，哦，你是余义全，好的，你好，余义全，好 ，OK， 下一题。有比了，有猜咯，来，我们看一下答案。警察答对，很好很好，但是比把它比好，手语是这样子哦，一二三，好，这样子，哎，放在额头，警察，警察 ，OK， 下一题。什么工作？好，节目的人是什么？再具体一点啊，对，聋人有猜对，记者，来来来，很棒，来手语，记者记录啊，记者，哎，就刚刚手语是什么样？访问，麦克风访问啊，记者。记者访问 ，OK， 最后一个哦，最后一个抢答，要三个字，三个字，好，理发师，好，也可以啦，也可以，好，美发师啊，理发师啊，好好好，很好很好很好，剪剪头发，然后师。好，就是老师那个师，好，都会了吗？太棒了，太棒了！好，大家都猜对了，很简单哈、哦，你们辛苦喽。好，告诉大家啊、哦，工作不是只是为了薪水，也让我们呢能够对社会做出贡献，表现自己的长处，对不对？学。手语和工作有关的手语啊也很重要，为什么呢？可以帮助聋人聊天互动，工作也可以帮他们沟通的更顺利啊。是，今天教的手语你们都学会了吗？真的告诉你们哦，连桥老师哦自认为我是个敬业乐业的模范手语达人，看我教手语就知道了，你们说是不是啊？那我们好一起向手语的模范的达人致敬，来跟老师敬礼。我们也向线上手谢谢怎么样哦？谢谢怎么比？大拇指弯一弯就是头在点的意思啊、哦！谢谢谢谢。那我们也要向线上手语教室的幕后工作团队致敬，还有要对各位认真学手语的同学致敬。我们又看到那个金门的阿芝了，你们如果看得到最黑的那一个，他常常在车上学手语，要向你致敬，向所有同学致敬。线上手语教室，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好，待会
连强老师说他还要去出外景呢，拜拜喽，谢谢老师，十一月要再来哦，我们再见哦，好，拜拜。